哎，你好，然后店营业到几点呢？6点半。啊，到下午4点半呢。今天下班了。哦，那行，那明天再去吧。好了，这家店我来好几趟了，全关门，也不知道他家好不好吃。他家是老店，他家店不大，就这几张桌啊。本店2000年开业以来，从未换人，2000年到现在24年了。鸡架咋卖的？6块钱一个。这是蒸肉啊？对，这个是蒸肉，35。这整挺有食欲啊，像梅菜扣肉，嗯，有点像。这里边全是肉，下边放了葱花，还雪熊金酱老啤酒啊，咱几个必须得喝这个。行，来整一口来。哎，还是那个味道吧？这味儿真好，还是老味道。哎呀，腻不腻？腻。这个饭给泡汤了？对，白肉汤。放点啥咱不知道，挺香的啊。媳妇，他家鸡架的特色，熏香味挺重啊，越说了越香。豆腐丸子多少钱了呢？12。上面放啥，老妹儿？土豆粉，然后香菜、韭菜，还有点小白米。老汤呗。对，这豆腐瞅着挺嫩的啊。放点虎跃面好喝。是。哎，还行。丸子挺紧实，吃着肉香味挺浓，还可以吧。哈尔滨的砂锅啊，配套就是油饼，绝对经典。嗯。头天晚上喝多了，第二天来一碗小砂锅，那热乎的真养胃，真好。给你透一下呗，就得劲儿，是不是？我这砂锅里边汤没有，可以加汤吗？可以加汤。就免费加？免费的。哎呀，这玩意就适合泡大米饭。他说一会儿就送了，我说不是。真是，那什么，吃好了吧你妈？吃好了。这剩的鸡骨架啥，给我老丈人拿回去，给我老丈人打包。